一口气看完。最贵道奇车型排名，每一辆都帅气至极。第一名就算你中1000字一等奖，也不一定能买到。第7名，道奇战马，仅需44万，是一款经典的美国肌肉车。自1966年首次量产以来，经历了多次迭代和改进，成为道奇品牌的旗舰车型。其外观设计极具动感，符合空气动力学，车身线条与现代元素相结合，展现出深远的历史传统和现代感。新款 Charger 的尾灯由164个 LED 灯泡组成，显得非常宽大。动力方面，搭载了一台6.2升 V8 发动机，最大功率高达707马力，峰值扭矩达到650牛米。这样的动力配置让战马在起跑和加速时都展现出强大的爆发力，让驾驶者充分感受到肌肉车的魅力。作为一款经典而又动感十足的美式肌肉车型，一直受到不少车迷的青睐。第6名，道奇霸王龙，仅需90万，搭载了一台6.2升 Hemi V8 机械增压发动机，最大功率达到702马力，峰值扭矩为881牛米。这款车能够在4.5秒内从静止加速到60英里每小时，0至100英里每小时的加速时间为10.5秒，完成1/4英里冲刺仅需12.9秒，最高时速可达190公里每小时。内饰采用高品质材料，结合精湛工艺，座椅以高级皮革包裹，触感细腻柔软，且配备电动调节功能，满足个性化需求。中控台设计简约而不失大气，配备了诸多智能设备，如大尺寸触控屏、导航系统和倒车影像等，让驾驶更为便捷愉悦。第5名，道奇恶魔，仅需300万，最初在2017年的纽约车展上亮相，作为挑战者系列的终极性能版本，它搭载了一台经过特别调教的6.2升 V8 发动机，配备了双燃油泵和更高增压值的机械增压器，最大功率可达840马力，峰值扭矩为1044牛米。这款车的100公里加速时间仅为2.3秒，0至400米加速时间为9.65秒，创下了吉尼斯世界纪录，成为全球加速最快的量产车。其外观设计极具侵略性，配备了更大的进气口、轻量化轮毂和专为直线加速设计的窄前轮。为了最大化直线加速能力，恶魔精心设计了主减速器，调整了减速比，并配备了 18X11 卷轮圈和耐特通 NT05 耳轮胎，提供了3倍于常规车型的抓地力，并且还拥有史上最大的量产车发动机盖散热口和进气口设计，确保在极限加速后能迅速降温。第4名，道奇猛犸象，仅需220万，这是一辆比兰博基尼 Urus 还快的皮卡车，甚至让更多超跑都是仰望它的存在。0-3.2秒的加速成绩和无与伦比的越野通过性，让它成为皮卡界的天花板。它是基于道奇霸王龙的基础上，将这台低于猫同款的6.2升 V8 发动机进行升级，更换了大流量的喷油嘴和钛合金火花塞，以及大流量的涡轮增压器的零部件，而打造了一台更加残暴的性能怪兽。马力也由原来的702匹提升到了惊人1026匹，巅峰扭矩更是达到了1314牛米，0-100加速只需3.2秒。要知道，这个体重将近3吨重的大块头，这绝对是大力出奇迹的典范。为了增强猛犸象的越野性能，厂家将悬架系统与底盘也都进行了升级改造，使它拥有巴哈越野模式，就是那个地震比发动机还忙的驾驶模式，再搭配上20英寸的超大轮毂、37英寸越野轮胎，让这辆道奇猛犸这看上去更加的霸气。如今在这个大环境的影响下，各大汽车厂家都将发动机的排量越做越小，像这种大 V8 大排量的狠角色只能是越来越少，越来越有价值。如果你还拥有一辆大 V8，那么请你好好保留着。